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God offers us treasure beyond imagination, new life as His sons and daughters. Hi there, welcome in to another Our Daily Bread Daily Devotional. We're glad that you've joined us. James Banks authored today's reading, and he titled it Finding Treasure. John and Mary were walking their dog on their property when they stumbled on a rusty can partially unearthed by recent rains. They took the can home and opened it, discovering a cache of gold coins over a century old. The couple returned to the spot and located 7 more cans containing 1,427 coins in all. Then they protected their treasure by reburying it elsewhere. The cache of coins, valued at $10 million, is called the Saddle Ridge Hoard, the largest find of its kind in U.S. history. The story is strikingly reminiscent of a parable Jesus told, which is recorded in Matthew 13. The kingdom of heaven is like treasure hidden in a field. When a man found it, he hid it again, and then in his joy went and sold all he had and bought that field. Tales of buried treasure have captured imaginations for centuries, though such discoveries rarely happen. But Jesus tells of a treasure accessible to all who confess their sins and receive and follow Him. We'll never come to an end of that treasure. As we leave our old lives and pursue God and His purposes, we encounter His worth. Through the incomparable riches of His grace, expressed in His kindness to us in Christ Jesus, God offers us treasure beyond imagination, new life as His sons and daughters, new purpose on earth, and the incomprehensible joy of eternity with Him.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Matthew chapter 13, verses 44 through 46. The kingdom of heaven is like treasure hidden in a field. When a man found it, he hid it again, and then in his joy went and sold all he had and bought that field. Again, the kingdom of heaven is like a merchant looking for fine pearls. When he found one of great value, he went away and sold everything he had and bought it. Let's pray. You are our greatest treasure, Jesus. We praise you for giving your life for us on the cross, so that we could find forgiveness and find new life in you. And all that we can say is thank you. And it's in your name that we pray. Amen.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新约的马太福音13章的44到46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寻找宝贝，寻找宝贝。约翰和玛丽在他们的农庄遛狗的时候，突然踩到一个因多日下雨而露出地面的生锈罐子。他们回家打开之后，赫然发现一堆
超过百年的金币。后来他们又在同一处找到另外七个罐子，总共有1427个金币。最后他们把这些宝贝埋到别处，好保护这些珍宝。这批金币价值1000万美金，被人称为安灵宝藏，是美国有史以来挖掘到最大的窖藏。这件事也让人想到耶稣说的一个比喻，天国好像宝贝藏在地里，人遇见了就把它藏起来，欢欢喜喜地去变卖一切所有的买这块地。千百年来，各种宝藏的故事引发人们无数的想象，被发现的宝藏却极少。但耶稣告诉我们，有一件宝藏人人都可得到，只要你承认自己的罪，接受且跟随耶稣。这个宝藏极其丰富，我们会不断地从中挖掘到宝贝。当我们离开老我，追寻神以及他的旨意时，就会发现神是如此的丰富。神借着他极丰富的恩典，就是他在基督耶稣里向我们所施的恩慈，赐给我们超乎所求所想的珍宝，让你我成为他的儿女，得着新的生命，生活有新的目标，而且要得着无可测度的喜乐，永远与他同在。我们的主耶稣，他是我们最大的宝贝，我们要赞美我们的主，因为主在十字架上为我们舍命，好让我们可以得到赦免，并让我们在他的里面得着新生命。我们是如何的看重神跟我们的关系呢？我们是如何的与他人来分享这一份珍宝呢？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新约的马太福音13章的44到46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寻找珍宝。圣经说，天国好像宝贝藏在地里，人遇见了就把它藏起来，欢欢喜喜地去变卖一切所有的买这块地。天国又好像买卖人寻找好珠子，遇见一颗重价的珠子，就去变卖它，一切所有的买了这颗珠子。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福音13章，我们的主耶稣用了好多的比喻来讲解天国的事。在我们今天所攻读的这一段经文里，是我们的主提醒我们，这个天国是很珍贵的，能够听见福音，能够明白福音，那真是太幸福了。千万不要把它当作可有可无的事，千万不要把它当作福音是我们生活中的点缀品。不是的，我们的主告诉我们，这个天国就是神的国，也就是神掌权的国度，
那个永远的国度对于今天的我们来讲，如果我们知道了，我们就要好像宝贝一样的遇见了，得着了，就把它珍藏起来，欢欢喜喜的去变卖一切，去买这块地。这个意思是说，我们知道了天国的价值，我们就要付代价，变卖一切，去得这个宝贝。在这节的经文里面，这个宝贝它是象征着国度的荣耀，所以这里所说的宝贝啊，众家的珠子，指的就是教会。教会是神独一的最爱的，神所有的工作都是在教会的身上，它是珍珠。这个珍珠的比喻当然就更清楚了，珠子是因为这个沙石进入到一个贝壳的里面，这个贝壳受了伤，就分泌出宝贵的液体来，把这颗沙子包裹起来了。长年累月的下来，这颗卑贱的沙子就变成了一颗美丽夺目的珍珠。所以珍珠是预表教会那个美丽的救赎生命。有一天我们的主开了我们的眼睛，我们就能够看见教会就是那个宝贝，而且神呢，他一定会把它珍藏起来的，而且是欢欢喜喜的去变卖一切所有的买这块田。关于田地呢，我们从圣经就知道，地是象征着神所创造的世界。天国原本是创立世界以来是一个隐藏的奥秘，就像主耶稣在第35节说，我要用比喻把创世以来所隐藏的事发明出来，就是告诉我们，我们的主看见我们，我们的主就要拯救我们。所以教会是从世人中间被拯救出来的，有什么能够比教会更宝贵呢？这个天国就是神掌权的地方，又好像是买卖人寻找好珠子，遇见一颗重价的珠子就去变卖它，一切所有的买了这颗珠子。这个比喻还告诉我们，我们的主耶稣为着国度，他是那样的欢喜，他是甘心乐意的去上十字架，舍去了他一切的所有，他就买了神所创造的世界，把它买赎回来啊。就像启示录第五章的第九节说，因为你曾被杀，用自己的血从各族各方各民各国中买了人来，叫他们归于神，又叫他们成为国民，做祭司归于神，在地上执掌王权。所以我们的主是舍弃了他的生命，买赎了我们，并且从其中他得着国度。您看天国的代价真是如同宝贝，我们知道了也要愿意付出任何的代价去取得。当然我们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是出于恩典。但是天国呢，天国主耶稣说是努力的人进入的，努力的人就得着了。这是在马太福音11章的12节主耶稣所说的。您看我们的主为了我们付上自己的生命，受了那么大的痛苦，那我们是不是应该为着天国的缘故也愿意付上任何的代价和牺牲呢？甚至好像保罗的同工们，他们愿意将自己的景象置之度外，和保罗一起努力把福音传到地极呢？弟兄姐妹，得救是白白的恩典，但是进入天国我们需要努力啊。我们得救了以后，若是不努力追求，我们就无法得到这个国度的赏赐。我们千万不要以为我们蒙恩得救以后，我们只要每个礼拜天去做做礼拜，奉献一点钱，平常的时候呢，有上帝的保佑，那我们就把自己都交给神了，我们什么也不用担心了。所以礼拜一到礼拜六也很少去想到这位拯救我们的神，只有到了礼拜天呢，当牧师读圣经的时候，我们就听一听，听得觉得很有道理的就点点头。我们的信仰和我们的生活是无法调和在一起的，也就是说我们的信仰和我们的主耶稣是无法调和在一起的。
也就是说，神是神，我是我，到了时候我们就准备进天国就好了。这是一个错误的想法。我们得救是白白的恩典，这点没有错，但是我们要努力的追求，因为我们的神要我们奔跑，快跑的跟随他。就像旧约的雅歌书第一章的第四节，这位追求神的苏拉密女，她在祷告中她说，主啊，求你吸引我，我们就快跑的跟随你。记得尼拓生弟兄他说，一个人得救以后，我们的神就把一个路程摆在我们的前面，叫我们去奔跑。所以基督徒的一生乃是一个赛跑的路程。我们的神并不是叫我们跑胜了才有永生，不是的哈，反而是因为我们得到永生，我们得救了，才有资格参加这一场的赛跑。这个赛跑的结局啊，就是有人得冠冕，有人就是得不着冠冕。我们的神说，跑得好的人呢，他要得到极大的奖赏，不朽坏的冠冕，还有永远的荣耀。使徒保罗还有历代的圣徒们，他们都竭尽自己一生的精力来跑，他们是快跑啊，他们唯恐啊自己跑慢了，所以他们不是走，他们是跑。为什么要跑呢？因为看见这是太宝贵了。所以在希伯来书十二章，我们看到许多信心的伟人，他们都是排除了一切的艰难，快跑的跟随主。那么这是一种什么样的跑道呢？保罗提到这个跑道啊是有标杆的，所以它不是乱跑。我们看着标杆来跑呢，我们就会发现每一个今天都比昨天离那个标杆就更近了。这个标杆不是别的，乃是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天天效法基督啊。特别是在腓立比书，保罗说我们要效法主的死。我们的主耶稣是为着顺服神的旨意，也为着拯救世人，他看我们是珍宝，是珍珠，他看我们太宝贵了。因为我们在神的眼中来看，神说我们是他眼中的同人。耶稣基督他体贴父神的旨意，他就顺服神，道成肉身来爱人，舍己为了要救我们，他就死在十字架上。所以保罗说我们要效法基督，效法基督的顺服，顺服神，还要爱人。这两点说来真不容易，但是我们的父神已经为我们预备了基督的灵，就是圣灵来引导我们。在使徒行传里称圣灵又是耶稣的灵，所以我们要用信心来仰望，仰望这一位死而复活的主，天天来遵行神的旨意，才能够快快地达到。所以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个赛程，在这条路上我们会遇到各样的阻挠。有人听见福音觉得很好，但是呢，他曾经受过宗教礼仪的观念，有时候也是因为好逸恶劳的劣根性，或者是我们受到了打击，自我灰心了，丧志了，甚至听见福音他也不觉得那是有福的好消息，他选择原地不动。但是有一些人正是因为经历了灰心丧志，他听见了福音，他就去接受这个福音，他也愿意更进一步的来认识这个天国的福音。于是他接受这个信仰，他认识了基督，基督荣耀的大能就在这个人的身上，不但是赐福于他，我们也看见基督的能力在他的身上也掌权了。那么这个人呢，就是活在天国的实际的里面。所以进天国呢，是现在的事，是现在就要去做的事，不是等到将来主再来的时候，或者是我们自己要离世去见主的时候才要努力进去，那是不是太迟了呢？我们的主要我们今天就要努力。那若是不努力呢？什么叫做不努力？严格说来，不努力就是把这个救恩的事，把这个追求主的事，羡慕主的事，当作是一件非常平常的事。
我们不是故意的去犯罪，也不是故意的去爱世界，或者是故意的去跌倒，我们只要把我们的信仰当成一个平平凡凡，而自己呢，就是一个得过且过的基督徒，那我们就不是一个要努力进天国的人了。弟兄姐妹，我们今天有没有遇见这一颗重价的珠子，发现它是一颗重价的珠子呢？我们要像一个买卖人一样的，这个做买卖的人呢，都是很有眼光的，也有一个原则。他们什么原则呢？就是发现这是一个好东西，是一分钱呢，就值一分货。商人很清楚，若是好东西，出低了价，是绝对买不到的。除非对方不懂，除非我们欺骗对方，但是在天国里，没有什么不懂受欺骗的事，也没有什么讨价还价的事。在这里所说的比喻，主的意思是说，他是不惜一切的代价来买赎我们，而我们看见了天国的荣耀，这个福分太宝贵了，那天国真是无价之宝，真是稀世之珍呢，谁能够得到呢？我们看主耶稣曾经说明了这一点，主说，人若不舍己，背十字架，撇下一切，就不能够做他的门徒。还有就是手扶着犁向后看的，也不配进神的国。于是我们看见使徒保罗、使徒彼得、使徒约翰，我们也看见了历史历代许多的圣徒，他们都是丢弃万事，看作粪土，为要得着基督。在罗马书第八章的16节，使徒保罗说，只有和主一同受苦的人，才能和他一同得荣耀。人若是怕受苦，不肯牺牲，不愿意出代价，这是与天国的荣耀无份无关的人。但愿我们是那一个有眼光的商人，看见了这一颗重价的珠子是个好珠子，我们就愿意变卖一切的所有去买这颗珍珠，再不要犹豫不决了，只要看清楚了就该行动了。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求你开我们的眼睛，让我们看见你的可贵，你就是那一位我们愿意付上一切的代价来跟随的救主。主啊，吸引我们，让我们快跑的来跟随你，因着福音的好处，我们也愿意将自己献上，当作活祭，与别人来同得这福音的好处，成为我主耶稣基督忠心的仆人。祷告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看见传福音的使命，活出基督荣耀的使命是何等的荣耀，我们也愿意与别人一起来分享这个救恩，和别人一起欢喜快乐，一起的感谢赞美主，圣灵一定会帮助我们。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My Lord, a wonderful Savior to me. He hideth my soul in
of the rock, where rivers of pleasure I see. He hideth my soul in the cleft of the rock that shadows a dry, thirsty land. He hideth my life in the depths of his love and covers me there with his hand, and covers me there with his hand. A wonderful Savior is Jesus my Lord. He taketh my burden away. He holdeth me up, and I shall not be moved. He giveth me strength as my day. He hideth my soul in the cleft of the rock that shadows a dry, thirsty land. He hideth my life in the depths of his love and covers me there with his hand, and covers me there with his hand. When clothed in his brightness, transported I rise to meet him in clouds of the sky. His perfect salvation, his wonderful love, I'll shout with the millions on high. He hideth my soul in the cleft of the rock that shadows a dry, thirsty land.